7天没有洗头发了，为了我今天的染发。先来分享一下我今天准备的东西吧，染发膏一个，染发膏两个，还有一个我很喜欢的颜色买了个分装，还有一个透明色的蜡，是希望我这个颜色可以掉得慢一点，还有这个头皮护理通用的这个发帽。这一碗是我买的这个染发膏送的，是一样的这些染发需要的东西。我自备了一个手套，因为染发那个手套会比较松，我很怕它会染到我的身上。各种颜色的发夹、染发刷，这个是同一个品牌的，就是如果你染到身上你可以用它去擦掉，以及我这件不要的衣服。哦对了，还有这个锡纸。我突然想到还有很重要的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衣服要把我围住。这怎么长这个样子啊？哦，这是两层。先把它系好，好像要吃小龙虾了，这个感觉。我先来涂这个膏，我需要拿一个镜子。这怎么涂在头皮上了？头发，我已经接触到头发了呀。我觉得这个可能对我来说难度有点高。它涂在头发上了，大概吧，不要在意这些细节。这个自己来搞还是有点难度的。进入染发环节吧。这浓重的荧光绿，我天哪，要开始了。然后我可能全程会看着镜子，先从最底下开始。我现在这个头发简直色到难以想象。我今天在小红书上看了一个Tony 老师的那个染发教程，感觉自己悟了。先拿这个锡纸垫着，完了我染到上面了，这颜色好好看啊，就这样子吧。 OK， 怀疑我的锡纸能够用吗？不想用那个刷子了，好慢哦。不管怎么说锡纸还是要包上。我突然发现我的耳朵没有带那个，我要给我的耳朵带一个保护套套。我的进展太慢了，所以我决定就直接把下面的蓝色也染上了。新的刷子，这个蓝真不是一般的蓝啊，感觉还是用手会比较好涂上，用刷子就手感不太对。现在手已经变成这样了，先把这个头发放下来一部分，我的手变成这样了。不想用锡纸了，感觉有点费劲。现在必须想说，自己染发实在是太难了吧？自己染头发也不要染像我一样，就是作死，知道吧？三种颜色现在在头发上是这样的，洗掉它就会变好。我真的觉得这个绿超好看，比蓝色要好看。大意了，它刚刚和蓝色混在了一起，这一块可能颜色就会不太均匀了。我往下捋一捋，希望可以把这个蓝色捋下去，然后重新上一点绿色。已经有点累了，真的。A few inches later， 经过我不懈的努力，我终于把全头都染完了。但是我现在整个人都不是很好，这个头发现在是这个样子的。再等它半个小时，然后清理一下这边，就去把它洗掉了。过会儿我会拍一下洗掉之后的样子，希望不要翻车。